很完整的一些需要的那些氧气。哎，那个纯氧，那是您平常真的会用吗？我没试过，我那是第一次。我以为是你躺在里边晒太阳那种，哇，一个舱出来，然后面前一个大树，哇，倒下去，然后这个林希蕾过来说：“给饭又不公开，累饭又不公开，结婚又不公开，离婚又不公开。”哇，信了，就是这个，就是立刻把我们带到了一个不为人知的明星的生活当中去。这几个镜头太牛了哦，还要加上一大堆箱子。就是因为我们平常出差，您知道我出差20天，我就背一个双肩包，里边塞一点换洗的衣服，到酒店你就洗就好了。20天都一个双肩包，您那个出差真的是那个阵仗啊，得多少个箱子？拍电影嘛，我相信真实可能更多。对，因为也没有没有吗？对，没有。嗯，这世界就是这样一天变的，就以前可能，现在好啊，现在就是有主服，对，以前就真的要西装，对对对，你要想到啊，到底我们上几个节目，然后有多少套，然后我们要以前，现在可能就是我们工作人员多了，他们帮我带，或者是在这边找，对，我们去什么颁奖典礼啊，去德国啊，去那些。不同的地方，欧洲啊，那个他们都会在那边把衣服找了。其实我们真的不用带那么多。我平常就是一个大的，一个小的。两个箱子。两个箱子，一个是跟我的，一个是跟他们就是助理先走的。然后我就拖一个。那您算少的了。我也不觉得其他人有那么多，但是那个有不，但是他们需要的东西很多。但是他是旁边的人做的，就你看到在戏里面的刘伟慈，他也没有啊，都是旁边的人帮他带而已。对，所以从那个开场的几个镜头，就把观众直接带到了一个陌生的世界。实际上这是一个完全陌生的世界，就是明星住酒店是什么样子，明星私下里是怎么谈工作，然后你就会发现这个明星好烦恼，从一开始，首先跟前妻吵架，然后吼孩子，这个吼孩子那个桥段，我看到抖音上放出来，您有一个细节，你吼完了那个小孩以后，戏演完了，您马上就安慰他，是吧？对，他们会怕哦，他真怕，就真怕，对对对对，他真的怕啊。那您平常怎么带孩子呢？我听说您现在很多时间都在陪闺女。对，我也像电影的那个刘伟慈一样，我会吼。其实反而现在他长大了，就8岁9岁之后，少了，不能吼，孩子不能吼，我是这方面专家。哦，是吗？对，我现在他很好哦，全中国7000万人跟着我学育儿。我应该怎样来说一下？不能吼，为什么呢？因为你吼他的时候，现在看起来很好，是因为他还小，他面对的都是很简单的问题。但是吼孩子会让孩子的前额叶皮质发育缓慢，因为他会紧张。孩子最需要的是爱，温柔，跟他说话要温柔，然后要爱他。他的前额叶皮质发育的好，他将来学那些难的东西才能够学得会。所以很多从小被有的被揍，有的被吼的孩子，长大了以后这个地方发育的慢，他学那些难的数学物理就会学不动。发育完了就能吼了。对，发育完了以后你也不用吼了，就该他吼你了啊。这个说偏了、啊，咱先说这电影。那可能我会很聪明，就被爸爸妈妈吼到现在就那么笨。本来是可以学物理的。对对对对，这个做明星有那么多烦恼吗？就是那个电影里边演出来的，真的，我一看完我就觉得这个电影给这个社会等于做了一个普及，就是别老羡慕做明星的人。你会觉得那种烦恼，你们普通人有吗？没你那么强烈。你比如说有吗？有，会有。有哈。但是你放大了，到明星这儿被放大了。对。对，所以我们面对的就是那种东西。那好像也不仅仅是那个问题，因为现在我这电影其实讲沟通的这个问题讲的比较多嘛。对。我看现在网络上也都在提着。然后大家挺热闹，说你是 I 人还是 E 人？
那其实这个本质上，它其实是说一个人的沟通状况和沟通能力的问题。嗯，这个问题大家也在讨论，也意识到那个问题，就是，那我为什么会是一个爱人，或者为什么会是一个艺人，为什么会是爱沟通和不爱沟通的人？这个状况也是大家都关心的事情。你知道我最喜欢你那里边哪个桥段哈？嗯，就你偷偷换成龙的那个海报的那个。嗯，就你这个我们常常在化妆间弄的。不会吧，真的假的？对啊，都哪来晚了就进去，哎，怎么可能没有我的照片啊，又放一个。我觉得那个是很可爱的一个真实的刘伟驰，因为他一个人在换衣服，然后去偷偷换那个东西。但是到了聚光灯下以后你就只能完美。嗯，到了聚光灯下以后哪怕有一个疯狂的粉丝上来搂着你照相你也只能微笑。嗯，然后所以就是做明星会比普通人有哪些烦恼，您跟大家普及普及，也别让人那个太想做明星。对啊，就是其实我们的烦恼跟普通人一模一样，你在戏里面真的是可以感觉到，但是我们可能演绎的所有人会被放大很多倍。嗯，就100个人看，就是如果我这样，哎，推开他，嗯，就有个歌迷推开他，嗯，哎，有人懂，嗯，有人不懂，对，那我们尽量把这种被误会的机会减少，嗯，那所以就可能也没那么严重了，就是在镜头上面可能大家会感觉，哎呦，真的很难呐，嗯，但是每个人都是这样活过来，就必须要，我们看到就是人家。会不会因为这件事情有另外的解读？嗯，是那种想的就会多。对，我也不知道，可能我想多了，可能艺人想多了。你比一般人肯定会想的多一点，因为你其实我没什么想。你干这个工作40年了，他可能已经深入到你的潜意识当中去。对，那这个是绝对的。做所有的事儿深入到潜意识当中去。是绝对的。对啊，我原来看过一个报道，我跟您求证一下，不知道真的假的。他们说您打保龄球非常厉害。嗯。你打保龄球打到可以代表香港去参加亚运会的。嗯，真的。嗯，后来说人家那个当时是在哪儿举办亚运会，泰国吧，人家拒绝你去，说你来的话那个安保就很麻烦。不是这样。不是吗？那个时候我有目标，我真的是想去，但是你知道吗，如果你要进香港代表队，嗯，你训练的时间是需要多少，对，他有一个标准的，嗯，你必须要参加什么比赛，对，然后有什么成绩，对，然后他才会开始。这我只是没有时间打那些，对，然后重点在后边哈，就说为什么刘德华保龄球打这么好，然后大家分析说不能上街，因为他户外的运动没法干，只能在一个馆里边打保龄球馆，很多人哦，啊，很多人哦。以前因为没有那么多自媒体啊，或是那个，但忽然间有几个报纸来拍一下就走了，然后跟他们沟通一下，像我们打球呢，我为什么不打球？嗯，是因为不是每一天你都能打得好啊，但是如果今天你打不好，就只看到你不好的在外面，然后告诉，哎呦，他不是说他打很好吗？就是这种、哦，在那个时候被这些评价影响了。你不敢，你而且打保龄球是一个很稳定的事，那，嗯，其实我们也会有脾气，嗯，我打不好的时候，哎呀，表情被拍到，对，我天哪，很难弄，太难了，太难了，很难弄，真的很难。然后喜欢你的还好啊，不喜欢你的那些语言，哇，太伤人了，哎呦，对啊，完，专门定一个格，然后有时候。那么因为打嘛，打那个，嗯，那个你打完之后，哎，衣服这露出来一点，胖一点点都不行。你看那个，我天，哇，这个我没有想到，就是被如此放大，就是比如说我打十号瓶，嗯，十号瓶是常常如果你真的没感觉好或者那个，嗯，打不会洗钩嘛，对对，他就专门拍那个洗钩。我哎，这可以拍电影，这也是电影里的素材了。一个保龄球都能够搞得这么复杂，很容易被放大吧？就是尤其像他这么多年，嗯，所有
这就像我们电影最后不是说你一出来你会感觉到无数的摄像头和这些东西在盯着你，嗯，就他自己心里的感受那个东西都会。我有一次拍大智老，嗯，然后不是粘、嗯、对，那个是我喜欢那个。然后我们在山过山的那个镜头，就那个放杠丝、嗯、然后飞过去，然后我就跟他说你们后面流的那个要小心哦，嗯，流那个小心。然后我们就拍了，有一个就在拍那个 making of， 嗯，整个戏下来我都已经很，因为真的很辛苦，嗯，然后结果刘伟的那个我们铺过另外的一个山崖的那个、嗯、他没留到很好，因为可能滑，嗯，因为我们在山上，我就直接嘣就撞到对面的那个悬崖。哎呦，我就讲了一句脏话哦，然后拍 making of 的那个人就觉得原来明星是这样的原来明星会讲脏话的，嗯，然后那在那一刻我不知道到底以后应该怎么办，我那个是很自然的。哎，我普及一个脑科学知识哦，您知道您为什么会讲脏话？不知道。哎，这很好玩。哎，人的大脑有一个习惯，嗯，比如你手割伤了，你一定会说一句脏话。我就是这一句脏话，对吧？为什么呢？嗯，脏话可以阻断疼痛。脏话可以阻断疼痛，就是它会在大脑当中打断那个疼痛的信号，所以全世界所有的人，只要受伤疼痛，一定会讲一句脏话。哦，啊，哦，有这样的。修养好的可能就说嗯，停住了。哎，但是绝大部分人是挺不住。你说我修养不好是吧？你摔的重，你那一下摔的重。那各位，这才第一个尴尬啊，就是到处都被人拍的这种尴尬。嗯，我觉得你交朋友也很困难。哎，我交朋友很好啊，我真的是那种完全觉得任何人都是好人的人。我到现在今天，我从来没有恨过一个人。嗯。哎，我很奇怪，这个是我觉得这个是天生，我是天赋。嗯，我不会恨人，不懂，不懂。嗯、对，我会恨自己。嗯，我会觉得为什么你那么小气？那比如说你跟一个女孩子，嗯，那时候已经离婚了，对吧？嗯、你在戏里边已经离婚了、啊。对。你跟一个女孩子到人家里去了，嗯，然后你看到那个扫地机器人，那一段特别逗，地上有个扫地机器人过来，华哥就坐那看。看那扫地机器人，扫地机器人看着他，找个胶布过去贴上，然后电视机上有一个小红点贴上，所有的地方，嗯，那这种我完全能够理解啊，就是因为你很有可能是一个陷阱，很有可能被人利用，很有可能怎么样，因为你成为了一个。哎，我也想问，为什么你这样写呢？因为他前面不是有他去体验生活有那个三星级酒店的时候，对。就在这个三一酒店里头到处找这个摄像头，你觉得会有吗？我觉得摄像头这个事情它是一条线索，嗯，他一直到了那个结尾的时候，在那个地库，他看到所有的车载摄像头和所有的那些东西，嗯，因为其实他会担心这个，嗯，他会担心这个，其实他已经心里把这个事情放大了，对，放大他怀疑所有的世界里面都会不安全。你在整个过程，就是你写剧本的过程，嗯，我没跟你说过哈，嗯，那你为什么会有这种感觉呢？因为我觉得好像现在是这样吧，经常我们在看到很多很多的那个，您真的没这个担心吗？我担心啊，对呀、啊，我试过，所以他理解，你知道吗？啊、我们有拍戏，就是有一部改的那个化妆车，嗯、它是那个绿，就是那种旅行大巴，嗯 嗯, 嗯，然后。有一天我在那边换衣服，嗯，然后没有就换完了一天两天，嗯，第三天我发现，哎，怎么那个开车的那个不是有一个摄像头往外的吗？对，他怎么反过来了？他们开车司机是好奇，哦，他真的拍了我三天，天哪，嗯，那怎么办？
就直接找他，就问他，然后他真的有哦，录像，对，他真的有，对对对对，真的有。然后就他只是他就在我们面前删掉，就是我真的很想知道，就我是你影迷，我很想知道你每一秒的生活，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哎呦，天哪！他不是故意，他也不是想伤害你，但是他真的会有这种行为。嗯，然后我拍《天煞无贼》，嗯，真的有个小孩，16岁，躲在我床底下一天，哇，我真的找到，就是、在酒店，对，那晚上找到，晚上我就刚刚在就找了人帮我按摩，按摩的那个。他就说好像有声音哦那个然后我就去看，哎呦，一个小孩，一个小孩，嗯，他找工作，他在农村出来的，嗯，来找你找工作，那你觉得，对啊，他希望就是离开农村的生活，希望可以有发展这样，嗯，然后我还请他喝了一，就是饿啊，他饿了，他是人家，因为我们那个时候因为在一些比较偏僻的那些，它是一个就是度假村的那种地方，嗯，然后他们收拾啊都会比较 open， 然后他就是人家在收拾房间的时候钻进去了，我跟他聊了大概一个小时，然后到最后就要吃饱了，然后让他写进去了，你看，说明导演没有瞎写啊，对啊，这真的我没有，就那些就小刚啊，老师啊，他们都会觉得很奇特，嗯，都不敢写，对，所以叫做香港话怎么讲，叫好像做明星是吧，学人家做明星不容易，真是，对，我们每天在网上不都能看到，就是这些明星在机场啊哪里的都被人拍，大家都在拍，对对，其实肯定很焦虑嘛，这个事情，对。您在从艺这40年的生涯当中，有没有哪个时候觉得，哎呀，做个普通人其实挺好，我不如做个普通人？我没有，从来没有过。我从来没有，我是觉得事情就这样发生了。嗯，就是现在今天，我从来不回去想啊，到底那个，那我的生活是跟我的经历。嗯，慢慢改变的。嗯，你不可能回去。有很多人，很多新生代的一些明星当偶像，他就说：“哎呦，你怎么能撑那么多年？你怎么样出去？”嗯，我就是不出去啊，就在家就好了嘛。嗯，他说不能啊，我们怎么那这怎么会？但你不可能会只躲在家。对，他们也不相信。嗯。就那种生活我觉得是回不去的，然后就普通人也有普通人的烦恼，嗯，所以谁也不用羡慕谁，对，这就是大智老的智慧，这是这个应该每个人都应该慢慢学会，这个世界就这样，嗯，修为，嗯，这是修炼，这是一种修炼，就是这种生活也是一种修炼，对，到处有摄像头，到处被人关注，这种，嗯，这个刚才有大家评论说你这是不是剧透，这个要导演来把关，咱们这个剧透的这个尺度你觉得可以吗？我觉得其实不太担心剧透对，因为我一直觉得电影好看的电影就是给他讲完这个故事，他还是会去看，再去看他仍然还是会觉得我是希望大家能够感受到我内心对这个电影的喜爱，就是你得知道你首先能够看到的是这样一个你不熟悉的世界，嗯，而且非常真实的一个呈现，嗯嗯嗯，那边哎，我不知道这真的假的，说里边很多桥段是就是您曾经遇到过的，就这里边我没有，我没有跟他说过，除了结婚不告诉人，结婚不告诉人，大家都知道，这句是华哥提的，啊，当时我们在拍这场戏的时候，华哥说，哎。好像还不够，嗯，哎，你我可不可以讲那个说结婚的时候不告诉，离婚也不告诉，厉害，还要可以加这句啊？哇，我觉得这句话，对，就是咱们换位思考，如果我是您的话，我会有心理负担的。没有，我们那个时候也没有想过，嗯，
我们以为啊，就是我们上一代的那个艺人也没讲啊，嗯，结婚也没讲，都不讲，对啊，嗯、生小孩也没讲啊，对，都没有，我以为是可以的，嗯，所以这句台词其实一下子就把刘伟驰跟刘德华这两个形象模糊叠在一块了，嗯，这个是您要冒的风险，老伟起，老德华，对啊，就这个可能大家去看这个角色的时候，这个电影的时候会跳来跳去，到底他是刘德华还是刘伟驰？嗯，不要担心，我也分不出来。嗯，但你只可以说刘德华的感情、嗯，但是他的那个经历可能不一样。奇异的一个，他我没试过去自己找一个地方去、嗯、去体验生活。嗯。嗯我也不知道现在我就比如说他有一个老师他要我体验生活嗯那我该怎样嗯怎么体验怎么体验嗯对一次想象吧一次就是说想象假如是刘德华这样一个大明星对遇到了这些奇葩的事情不这里边还有一个我觉得要蛮勇敢的地方嗯就是你要去面对得奖这件事哦就是开场那个他们给你颁奖然后那是有过这样的桥段吗大家讲一个假的奖项然后让你带别人领有这我没带过我有带过但是我没有在就通常不会找不会这么过分一起提名啊跟那些人去带领吧对、嗯、不可能对那只是剧情的其中一部分但是 在我觉得如果大家看音乐的颁奖典礼，嗯，比这个还要尴尬、嗯、哦。为什么？我，你们知道，你们知道，就以前颁奖典礼有试过，嗯，就是因为它是现场投票的，对。然后就是最后，你两个，就是什么？最后二强，嗯、二强是什么？对。然后在那边站在那边，两个人站着，对，带着那个，然后就算里面有一个球，大概是。嗯每十个他贴一个在你身上哦，贴一个在你身上，然后旁边那个贴到输的那个就下去了。我天！所以两边的歌迷要那么对啊，那么厉害，对啊，这、啊、其实就是要他要营造一个你支持的人跟这个是一个就是要看这个游戏嘛。啊、哦，我们还是站在那啊、哦，我觉得对方的，就是我们两个人站的时候，我也不觉得他愿意啊。嗯，是这样，这种状况，其实在颁奖典礼常常会出现。您那个十七岁里边唱，29岁颁奖典礼，也高帅颁奖的马云 fans 一头台风顶，对。为什么专门唱这一句？为什么专门是29岁那次？那是我拿91年还是不是不是是我拿最受欢迎男歌手的那第一次拿、这个、第一次来生缘。不是，是再早一点点。什么歌？一起走过的日子。他是唱片，应该是在情感的禁区的那个年代啊、哦，就是差不多是我恨我痴心的那个年代，还没到。还没到一起走过的。我很内服一我很我痴心。对。我这个直播哈嗯我觉得谁看了最嫉妒就是我们初中同学。哎我们初中那帮同学有一段时间、嗯、你知道我们过去听歌这个宁浩跟我肯定是同样的感觉。一周才能有一首歌。嗯咱们那时候叫做每周金曲嘛。对。我们小时候一周才能有一首歌、嗯、每周有一个新歌你可以听一听。为什么呢就是广播电台，就是就是进来的速度其实比较慢，嗯、每周一首歌、嗯，然后会有一个排行榜，嗯，把过去这一年那些歌有个排行榜。对、嗯，你的那个一起走过的日子，大概有50多周、60多周都是第一名。哇，一年多啊、嗯，就是一直都是所以我们同学每次一看榜，第一名不用看，第一名一起走过的日子，哇，所以。很有收获我刚听这个我就觉得这个华哥把40年的演艺生涯当作是正常的生活嗯当作是一个修炼哇这个真厉害其实我们那个
片子跟十七岁那歌有点像啊，嗯，就是一个真实的自我表达。嗯，十七岁那个音乐那个歌创作也是一个真实的，对，把自己的人生写。我当时看那个 MV 的时候，因为第一个镜头是您面试的那个啊，脸肥肥的那个面试，对，我当时眼泪都快下来了，就是真的那个是一辈子的一个回忆啊，特别好。这个，所以你知道于老跟我一起去参加啊？是吗？参加班训练班的哦，是啊，对啊，就是在电影里头也有演。于老哎，演那个司机，演那个扎那个辫、哦、那个是我同学，对，训练班的同学，没有，是初中同学，初中一，哇，他没进去，对，没进就进不了训练班，对、啊，训练班没考上，对，对，那后来就也做导演，也做制片人，所以我可以能不能得出这样一个结论？刘德华比刘伟驰的修为要高一点。我也觉得是，就是你没有那么尴尬，他那么敢写这个剧本，这是我要接这个电影的时候也真的犹豫一档蛮长的时间了，对，然后这段时间也是他觉得要沟通的那个，对，就是他怎么样让我要拍这个电影。咱先问问导演哈，嗯，您怎么敢写这么一个电影的呢？就是您怎么想的这电影？因为其实我想跟华哥拍戏也很长时间了吧，嗯，十多年了。其实我就是无人区我们错过了，然后就有一点那个遗憾。对，我后悔，我不是遗憾，我是后悔。无人区，您是想让他演那个律师？对、哦，是的。然后当时准备想演那个拍那个戏，然后各种时间没有搭上，嗯，然后就。但我就说，哎，还再应该再做一个，但是我就想很长时间。我说他主要他演的太多了，他所有的警察呀、大侠呀、这个古惑仔呀，什么都弄过。对，那什么样的形象是可以？嗯，我觉得更真实或者有突破。我其实一直在想，演明星，我说演了自己，演自己，哇，我说演的特别像他自己的一个人，我觉得肯定这是没有演过的，对吧？这个。而且我会觉得，就是说，刘德华这三个字，实际上在整个这个时代，他已经是一个，他是一个，就像你说，他是不能回避的一个符号，对，一个形象，嗯，在这几十年当中的陪伴，我觉得大家都知道这个东西，嗯，我们可以把它拍成一个，就把它拿做一个题材来拍，我觉得也是蛮有趣的，嗯，我想打破那个第三面墙的那个关系啊，就像那个。走进来啊，对对，就像这个事情一样，嗯，而且我也看了，就是现在大家都在做抖音啊什么的，每个人做抖音的短视频都很真实，都是从自己的视角去说自己的人生啊什么的，对，那我觉得电影人也可以这样拍电影嘛，开场就是撩撩撩，对，那个，对，尴尬就从那儿开始了，就五虎将决裂哈，对，所以就想把他像真正的一个人是什么样。对，就你刚才提到的那个挪那个架子那场戏，嗯，我们是后来补拍的，嗯，您记得吧？就专门拿了一天，嗯，去补那么一场戏，嗯，就是觉得想一开始先让你觉得他是一个人，嗯，他是一个跟你一样的人，可信，让你可信，知道这个人内心有小九九，对，跟你一样，七情六欲都有的，对，所以想拉近他这个世界来，嗯，然后讲这个故事。哎，但那段我有一个不理解的，嗯，就这么大的明星换衣服为什么会？哎呦，你们真的以为？嗯，你们换衣服不应该有个房间吗？没有人就好。不一定的啊，不一定的。对，嗯，就颁奖典礼，也不一定有地方你可以休息。哦，嗯，那待在哪儿？就待在群众里面。嗯，对吧？对，就一。其实也蛮混乱的，也饿啊，啊，哦，又吃素啊，然后到那边，我们走红毯还不能有人跟，有很多规矩嘛，啊，曾经有我的助理就说，为什么我们不能跟？嗯，我说这规矩啊，就你得自己走，就那个他那个化妆啊，想以为他们要我们走一个红毯，他们要走一个圈啊，哦，如果我们有两部电影的话，我们走完之后，我们还是可以慢慢走回来。他们就跑，然后找去见你，然后跑回来这样。哦，两部电影走两次。对，哎呀，真好玩。
对啊，其实不是说不是大家觉得他一定是一个非常很好的那个，就比如说我们去那个猪圈的那个地方拍的时候，其实中间我们曾经拍了很多很多农村里面的走来走去，我也是这样啊，然后看到所有歌迷影迷，你就好好的跟他生活就好了，就跟他聊天，当然你保安有保安的责任，但是他们也不会把你怎么样，也不会，对啊，嗯嗯，一个农村也没有那么狂热，不是，没有他们没有他们想象的那么乱了，他会热情，对，但是你不要退来退去，不要这样，他可能就静下来，你跟他讲三句，哦，我们讲完了，就是那个我们要拍戏了，你要往后挪20步，可以吗？可以，哦，那他们就慢慢挪。嗯，你会去主动跟这些观众讲，会帮着维持秩序，会，哇，因为很乱，因为可能别人说了他不听啊，别人会觉得我的责任是这样，他们用的语气啊，那个就会，这个刚才宁导讲，他写这个戏的目的是打破这第三面墙，让观众能够走进来，您能够从银幕里边走出来。那您为什么考虑那么长时间呢？您当时接到这个剧本，您主要跟谁商量？跟自己啊，跟自己商量。经纪人说了不算。没有，我觉得以后都不要怪经纪人，因为到我们这种明星，只有我们说了算。哦，没有其他人，就是经纪人都是借口。对，经纪人都是借口。对对，就我们都知道，就不要以为艺人不知道。对，不要对、那个。那您的纠结在哪儿呢？您当时最要纠结的地方？我是觉得我第一，我不觉得应该消遣刘德华这个角色。这个是我最前面，我觉得为什么要把自己铺路在那个，然后第二是他写的事情会不会太真实，然后让大家觉得他有这样，他分不出真假，对，以为你这样这样，那个过程是，就比如说我很长时间我觉得我没有啊，我为什么有那个，就是那个 crash 就出现跟那个就婚外情的那个，我没有啊，为什么你这？那个不是婚外情，准确的讲，你已经离婚了，只不过是没公开嘛。对呀、那就是有很多很多借口嘛。就你的心理关卡，就是我刘德华的那个关卡，那个形象啊、不是我对自己说的那个，我不接就好了嘛。对，我不用跟你沟通嘛。对，对吧？我就不接，那然后他就是不停的在说，哎，这是剧情，然后跟你的生活，你只是用你的表演去达到刘德华的那个专业的表演去达到那个剧情就可以了。对，那这个时间有啊，真的蛮长的时间。那后来哪一刻你突然想通了，或者说一个什么样的理由让你觉得演吧，还是演吧？我到最后我到最后觉得，如果这一次不跟他一起演的话，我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一起演戏。哦，因为你的档期排得太……不是，我觉得这一次如果不拍的话，我们的沟通就完结了。有劲了，就都没了，就不可能再有机会。不会，对，因为以后的可能就变成一个形式啊。我觉得不会啊，我肯定还会再找机会，但是对，但是我是真的觉得这个好。嗯，我也知道他肯定会担心，对，他肯定会担心，但是没关系，我觉得就慢慢消化嘛，慢慢沟通，然后而且慢慢寻找那个平衡点。其实也有一个可能，因为我觉得我在那想，我说如果华哥从以前的电影的那个来考虑，他觉得会不会是一个疯狂的明星什么那样？疯狂的石头。对，我后来想，我说其实我们是一个蛮抽离的，有一点点干干净净的，有一点点假的哈、那样的。所以这个片子显示出了宁浩导演的弹性，就是我们以前看宁浩的导演都是那个画面一定要有点后现代，然后脏脏的乱乱的，这些人在里边黄渤这种人比较合适，对吧？疯狂的跑来跑去。
但是这个片子是一个完全小资情调的，然后一个完全非常优雅的一个氛围，跟你以往的片子不一样，但是那个幽默的度恰到好处，真的是恰到好处，嗯，特别难得，就是没有格制人，没有使劲的让你笑，讲礼貌的喜剧，对，但是在艺术上又有很深的这种体验感，让你回味无穷。你像我看完以后，这都一两个月了吧，我还整天跟人讲这片呢，我说你们去看这个，这特好，谢谢，真的。所以在我们看来，我不知道您的关系到底是什么样，我们从外部的人看，觉得宁浩是您培养出来的呀，是这样的，是有很大的关系啊，当然是。你那个300万不是投他拍的那个《疯狂的石头》吗？对啊，我没有培养过，你投没有给钱了，我给钱了，那给钱了，我也享受了，就是哎，我是那个疯狂的石头的制片人，我是老板，我也享受了啊，对啊，能够投出一个这么牛的导演，哎，这个是在很多失败底下，所以我还是觉得他没有，这当年没有我们是投他，比如说找到另外的人投，我觉得结局是一样，也可能能出来，但是也不一定，这很难讲，因为不一定是只有我不理他，其实有很多投的那个，就比如说王家卫，邓光荣没理过他，我们替但是我等我少走十年弯路吧。对，您那一次就那笔基金投了多少电影啊？6部啊，每一部300万。对，最后出来一个疯狂的石头。对，哇，所以我们认为他这次拍这个片是对您的一个回报。我开始的时候不觉得，我拍到1/3，我觉得大家会觉得我太伟大了。为什么？勇敢，而且剖析，而且真的会知道。我是会演戏的，这还需要证明吗？您有过那么多会演戏的作品啊，您还需要再证明我会演戏吗？我不知道，我觉得我还是可以在这方面进步的。我希望他要再高级一点点，就是现在就是让我会演戏的高级演员。哎呀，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反讽。对，这个反讽在哪儿呢？你看片中的刘伟驰，为了想要得一个奖，去凹造型，去戴头套，然后穿老农民的这个衣服，扮演一个跟自己的身份反差很大的角色，其实是为了取媚评审团。评审团说你艺术成分不够，你要演这个。事后没想到，你演回了自己，结果得了奖。这个片子一定得奖，我预言，这么肯定，金像奖一部，金鸡奖一部，这么肯定，最佳外语片一部，肯定。你说完了，对，万一要没拿到，我找你来。万一没拿到，再来做一次直播，我向大家道歉。为什么？对，您说。没有，我是觉得，因为那么多年，其实每一次我有电影上的时候，我都会想一次我喜欢我的人，因为每一次我会看到，你看你喜欢的人，他会演吗？人家会比你好，什么什么什么？他们真的没有一个真的很准确的。你看，除了他，不能没有一个人能演这个。我是觉得，红毯真的只有你，只有你。我还没想到。真的只有你，我想第二个人，我还没想到，我觉得这个会是喜欢我的人的一个非常好的理由，跟人家说我会演戏。你看，换成汤姆·克鲁斯，换成小李子，换成梁朝伟，都不合适，那个性格都不合适。因为您在生活当中给人留下的印象是什么呢？就是一个照顾所有人的一个角色。我不知道这个人设是从哪年开始的，让大家都觉得你是一个照顾所有人的角色，对所有人都很好。那一个对所有人都很好的人，一定会有他不为人知的那一面，而这一面就是他牺牲了很多自己的个性，自己的需求，
自己想要表达的东西牺牲掉了。你比如说人家那个杀猪的，我觉得那个角色特有意思，说的是我们陕西话，交刘卫驰出来，这是俺兄弟俩的事情。这个就是当一个普通人敞开心扉跟你交朋友的时候，跟你喝酒，把祖传的杀猪刀送给你的时候，你都不知道该怎么处理了。就在那一刻，你觉得拿这杀猪刀怎么办？后来那个你那个经纪人给他丢到湖里边去，就特别符合您的这个人们的想象空间，就觉得刘德华他不可能那么完美吧，他应该一定会有一些尴尬的地方吧。我觉得这个电影为什么说是他帮你拍的呢？是这是一个你的吐槽，这个电影是你自己的一个吐槽，你对整个娱乐圈，对整个现代传媒，甚至对整个粉丝的一个吐槽，也有对自己的一个调侃嘛。他是通过对自己调侃的方法，我放下了，然后来吐槽这个世界。有那种爽感吗？有那种豁出去吐槽的爽感吗？我整个过程从拍到现在，我是爽的，就我真的开心的。那然后我拍完这个戏，是林浩告诉我，你的行为，你的经验或是你的经历，存在这个演艺圈是有价值的，那我是代表了，我真的好像代表了演艺圈的那种感觉。因为我不能说所有了，这可能基本的，哎，我可以代表香港演艺圈，就是那个感觉，就是我们觉得是可以取材于，因为刘德华的这四十年的积累，其实他就像你说，大家都知道他是个什么样的人，其实就是他已经变成一个叫公众题材的，可以取材的一个部分，因为大家都了解，都知道他什么样。我个人觉得最爽的部分，是在于不要把刘伟驰物化，就是物化，就是大家把刘伟驰当做了一个东西，而不是一个人，他需要被当做一个人来对待，而不是当做一个合影的对象。拉流量的对象，造绯闻的对象，就是这是这个电影我觉得非常核心的一个人文关怀，就是让大家知道，再大的明星，他其实是一个人，他渴望获得爱情，渴望获得温情，渴望有朋友，渴望能够被人尊重，这个电影很高级的地方，就是我倡导大家都去看看的原因。你除了笑之外，除了看到明星的尴尬生活之外，更多的是对人的关注。但是在影片中他也学会了要把别人也一样，其实换位思考，对，他也要关注其他的人，因为他被物化，所以他也容易把别人物化。对，我觉得最经典的一个桥段就是你把人车给撞了，那个把人车撞了以后就往上面塞钱，数出来别在那儿。这是您平常处理矛盾的方法吗？我他没机会刮到别人的车。我理解的是，每一个人都以为他付出了，他也以为就是我也等不了，我时间不能陪着你，不能陪着那个，然后送个，就比如说有时候朋友生日，我在忙，帮我带个红包给他们，那我们继续工作，就以为做完了。对。但是那个朋友可能真的，他真的很希望你给我五分钟、十分钟到我面前，我们一个聊一聊，一起去庆祝那个 moment 的那个时间。对。但是当我做错事，我以为我这样补偿了。但是有些人觉得需要的跟你不一样。他可能需要的是你正面的跟他说对不起。对。比你做任何的事情好太多。你会
正面的跟别人说对不起吗？会，真的会。会，就是你，所以你没机会就没办法。哦，没有机会就是，就大家如果去看的话，就是他能等吗？他也不能等啊。对。然后他撞了，他有看一看，哎，就看到车也不是那么贵。对啊，那我就放那么。几千块钱，几千块钱，然后应该是可以了，应该多了，更多了，就走了。对，但我觉得我在看那个段的时候，看那个电影的时候，我觉得你不是仅仅没有时间等，你是怕跟他见面，你是怕跟那个陌生的人见面，因为一见面会发现是刘伟驰撞了我的车，那就有可能是新闻。就有可能上头条，就有可能又酿出来一些东西。那个也可能哦，这个也可能，很可能，也可能，而且很可能。所以回避是一个，就是我觉得这个片里边还有一个主题就是回避，就是你做事的方法在这个片子里边基本上都是回避。林希蕾跟你吵架，你就低头收拾东西，可是你不要再演收拾东西了好吗？然后你把东西落在别人家，你就。悄悄地躲在那个车里边，戴着鸭舌帽这样老远的看，哇，太可爱了，真是，哎呀，确实，我觉得现实生活中也是这样嘛，就是很多人其实我们出现了一个问题的时候，有的时候往往就会躲，会说，哎，我跳出来之后会怎么样？其实是在这个沟通上的本能的选择，往后退一步，有的时候不仅仅是演艺圈啊，明星啊，其他的。我曾经有一个我跟聊天有一个是一个老师做老师的一个人，对，他在门口跟一个那个一个快递员就是两个撞了他的车，就是学校门口撞了，对，他的第一反应就逃走了，他是害怕学生发现看到说跟他有冲突，他跟一个快递员有冲突，就人都有这种感受，就是要躲开那个。然后说咱别在门口说，咱们一直在到边上。对，所以这个启发你写的这个桥段。对，我觉得大家都会有这种心态，尤其是像做，如果是一个大明星啊，那他肯定本能的就会去。我最好不要处理啊，我简单处理。有两个地方我没看懂的这个电影，我就请教一下导演，就是一个就是那个猪，为什么最后要掉下去？这个是个什么隐喻呢？这个背后的含义是什么？因为那个我们在写的时候，其实我觉得我还是比较喜欢荒诞的戏剧吧，有点荒诞在里面。荒诞的戏剧，我不太喜欢那种太正常的一个叙事。所以我想，当他跟这个陕西口音的这个猪农建立联系的时候，我觉得他们的这个猪是一个似乎他们。产生沟通和友谊的一个信物，一个象征啊，他带回来了，刀扔了，但是猪带回来了。对，猪带回来了之后，他还在，这也是他的一个欲望的象征，就是他说，哎，我肯定自己啊，我很努力，你看我连在酒店养猪，你看我很努力，对，那也是，但是当他后来事情进入到一个非常复杂和难处理的时候，我会觉得应该是一个特别荒诞的。情况，它其实也有象征主义啊，或者也，就是也有一些比喻，就是那这个时候他的这个欲望和他们沟通的信物跳出来自杀了，以一个特别荒谬的方式结束了整个这个事件。现实生活中，我们也是发现，经常是会有很多，其实这个事情是这么开始的，一直在讨论，最后就走向一个荒诞的部分，然后我觉得往往很多公共事件最后结局都很荒诞，对，我觉得很荒谬。所以你们在讨论这个电影的时候，您会对导演的设计做改动吗？我比较少，比较少，有吗？我有一些为了我，我觉得还是有很多建议的和那个，而且华哥喜欢往上，哎，我再往前走一步，可不可以？我是不是能够再讲一部，比如说呢，就是，就比方说刚才我们提到说那个台词啊，结婚那个，对，那个蛮胆大的。其实我们都不敢提，我们说这个能提吗？他说可以说，这个可以说，这个很好。其实后来越拍就大家都找到那个尺度和那个口了，就觉得很好玩。
啊，然后我记得还有一场戏在地下车位的时候，嗯，然后那个他当时我他应该跑嘛，跑起来，然后我就他说我应该摔倒，哦，他说我应该摔倒，嗯。没，我们武行什么都没准备，一开始因为这临时家也没有那个防护，就是那个，然后他就说没关系，我自己有，然后他带很薄的一个护垫就摔摔了好多条，不停的摔哟，然后虽然最后我把它剪掉了，所以我剪的时候我剪的时候哎呀我都舍不得，因为他一遍一遍去、嗯、去做去摔。那为什么呢？为什么这样一个摔跤的镜头在您看来要剪掉？因为我在平衡整个的那个节奏感的时候，嗯，我后来追到香港又补了一场戏，我说咱们用另外一个办法，我就含蓄一点更好，嗯，不要把那个情绪外放出来。最后在香港补的那场戏，用那场戏来作为情绪的收尾，是接海报那场戏。对，哎，这个就是我第二个没看懂的地方，为什么要接那个海报呢？为什么回到香港以后把那些海报都接掉？他就觉得那个是假的自己啊。哦、你真一点可以吗？嗯，那个笑容是为了工作，就你看自己的那个笑容已经看不惯了。对，就是那个，就你真正的你跳开出另外的一个角度，然后看到自己，然后他那个海报，然后在那个挂在那个地方被风吹到，你会觉得很鬼魅的一种笑容。嗯，他这种我不能接纳自己的那个那种假，哇，我要真。我要给观众看到我最真的那面，这样。哇，这样这个电影就最后就等于找到了一个可能性的结局。嗯，所以就是您说的，以后他会怎么做？对，其实不知道。嗯嗯，那以后您会怎么做呢？这个拍完这个电影以后，对您的生活有什么影响？其实我一直都是这种态度。哪种态度？我都是让大家看到我最真的那个，就是有时候。我也不知道，有些人觉得，如果在平常生活啊，或者是其他人看到的，就是我是希望最真的。嗯，当然我们因为有一些其他的工作，或者是有一些其他的外来的人的时候，我们会比较，哎呀，就不要就保护一下吧。嗯，那个，那其他就尽量把自己最真的那个感觉给到大家。嗯，因为有时候我们不是我们，不去调那个感觉，但是有时候就旁边的人会觉得，哎，你不能这样，你不能这样。嗯，那到最后，还是我自己希望我自己呈现出来的那个每一秒钟每一秒就不是人家，是我。嗯，我是这样，我发脾气了，我怎样，我怎样，我怎样，我做得好，我这个戏我演得好，这个戏我演得不好，或者那个让大家最直接的感觉我是我。嗯，那个戏里边有一段你们俩吵架的戏，嗯，啊，讲那种对互相吵到气节，啊，就是吵到没事儿的那种，那个特好玩。这个平常拍戏会吵架吗？会有这种冲突吗？应该不会吧？不会，那个其实那不是冲突，那是一种就是调动表演的情绪的一个办法。啊，对，我试过一次，嗯，以前在试过两次吧，嗯，对，我记得有次拍《心花怒放》的时候，嗯，马苏当时那个状态找不到，嗯，马苏因为前面刚演了另外一个戏，嗯，他很难跳出来，跳到这个戏的角色里的，刚拉的双眼皮儿。一巴掌给你干废了。哎，对对，我说你这个气势不够和那个劲儿不对，我就用你刚才说的那个跟他脏话法啊，哦，一样，因为说脏话的时候也会调动对肾上腺素分泌，嗯，他就能把他给那个气儿给就是斗志的那个感觉，就感觉要吵架一样，嗯，就感觉要吵架一样的那个，嗯，那个状态也给他调动出来。我就让他说，我说来，我们两个互相嗯互相骂对方。对。他说："这个可以吗？"我说："可以吗？"马苏，我说关上门可以，别让别人听见，然后我可以。嗯，对。哦，这是您的一个工具，一个方法。对，这很有效。他当时进入到那个方式就很快。嗯，一下就人就激动起来了。嗯，就是进入到一个很激动的状态。嗯，当然不仅仅是这个方法，就像就你说你也有做俯卧撑啊什么的，也同样的方法也可以。嗯，大家。看您直播不光是要听这个电影，他们有时候还想了解一些您的
这个更多的信息，比如说为什么身材一直保持这么好，您那个咱仨坐一块儿像同龄人似的，实际上咱差着辈儿呢，对吧？您这怎么保养，有什么保养的秘诀？其实我是一个乐观的人，嗯，可能如果就我面对的，我看到的，我是我经过的，可能如果真的真的不乐观的话，可能真的会老了。我没什么太担心年龄啊，或者是嗯，然后吃可能我也不知道，就以前也是这样啊，以前吃肉的时候也是，我吃素十年，嗯，十年，嗯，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其中一个原因。哦，嗯，然后不多，基础的运动就是现在比以前少很多了。嗯，那体能啊那些，因为不停的拍戏啊，嗯，那可能也因为就是因为我们刚刚拍完一部动作戏，嗯，在香港那个，那我也花了大概两个月去做运动。对，那个是因为有时候拍戏。也可能是因为真的这一段时间我拍那么多，嗯，然后人家有说，哎呀，你拍那么多，我不拍可能我会胖了，对吧？易胖体质。我是容易胖的。嗯，我以前蛮胖的。17岁那个。对对对对对，我入行就是你看到的那个，我是大概在86年开始真正的去拍动作片，嗯，然后开始真正的运动。我健身是过了40岁才开始。哦，所以没有什么独家秘方？没有。嗯，或者一个超大团队这样？没有，我几乎在我家处没，在我家不出现我工作人员。哦，就是工作人员回到香港以后就跟您分开，对，您就回家了。对对，我在家真的不多，就是那些，嗯，我就跟家人没有普通人一样。那接着另外一个问题就是，那为什么要拍那么多戏？您，哎，我也不知道。对呀，为什么呀？我也不知道。我今天早上也做过一个访问，是因为我刚刚那段时间，其实五年前没那么多，嗯，对吧？对对。然后刚刚就是那个疫情，我就去拍。流浪地球，嗯，然后就隔离了嘛，嗯，然后也是一个重要的演员，对，然后他就觉得有些老板就觉得你已经在那边了，你也回不来啊，嗯，你就接我这个戏嘛，哦，那我看一看，也行，对啊，反正也回不去，就拍呗，嗯，那没想到一年把它给上了，嗯，尤其今年上了五部戏，所以我说明年那个颁奖礼红毯要走五遍，可能。这工作人员很辛苦，就是红毯先生啊，红毯先生就要走五遍，走最多的那个。嗯，而且我刚说到吐槽，这里边还有一句吐槽特别给力，嗯，就是你在电影里边讲，你说勤奋难道也有错吗？嗯，这是不是您多年的心里话？勤奋难道也有错吗？不是，因为在这个过程，好像我觉得太多人用努力，刘德华努力这件事情，真的我也觉得力的。不要再说努力了，真的是，嗯，真的会觉得就那些不爱我的人听你那又怎样，嗯，不是活该吗？嗯，对吧，那个所以勤奋是没有错的，真的没有错的，嗯，这个是我一直想说的，但是很难很难在我现实生活很坚定的说出来、嗯，我就把它放在戏里面吧。导演太懂你了，导演把你想说的话都说了在这里边。嗯，就那个，因为那场戏是一个叫做舆论风波嘛，嗯，根本没有想到这么一个事儿竟然会有人骂，然后骂得一塌糊涂。您知道那个骂您的那原理是什么？为什么会有那么多人骂一个很无稽的事儿？我不知道啊，那我也不多。您不多，您当然现实生活不多，现实生活中不多，对，在戏里边。那你的，我会觉得它就每一个时代的变化会产生一些很难沟通的情况，嗯，对吧？就像以前说，我们都说勤奋是个非常努力是个非常重要的事，品质，嗯，优秀品质。今天可能人家会说你卷到我了，
对吧？对吧？你为什么要那么卷开？嗯，反正卷变成了一个问题，变成了一个负面的东西。嗯，就是在不同的语境之下，很多事情都在快速的变化。对，很多我们对它的认知和观念都在快速的发生意义的转换。嗯，我觉得这也是今天我们处在这个时代的一种沟通困境吧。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传播学的问题。嗯，您不是刚从董宇辉那儿出来吗？嗯，董宇辉跟您面对的困难是一样的，就是你们是叫流量提供者，嗯，你们的那个粉丝量咖位大到了是流量提供者，当你成为一个流量提供者的时候，他骂你的时候根本跟愤怒无关，他不是因为讨厌你才骂你，他是因为骂你能够赚到粉丝，骂你能够赚到点击量。有很多人会因为点击量今天上千就开心的不得了，因为它是个生意。嗯，所以这就是这个电影里边揭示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叫现代的竖屏时代的一个变化。嗯，就像您一开始不适应的那个小女孩说撩撩撩很好，你说不对，念的不对，应该是六六六，撩撩撩就可以就可以。对，您会有这种对竖屏时代的这种有啊，那个完全是我没跟他说，他是写了，嗯，然后现在变成我好朋友了，嗯，就是那个第一次跟我说竖屏的那种，因为他们要我第一次进入抖音的那个时候，嗯，就有很多那些竖屏的那个短视频要拍嘛，嗯，那就觉得这样可以吗？嗯，那样可以吗？对，就哎，这个灯这样可以吗？就那个哎，他就说我们需要真实，但是不真实啊，我是要演的哦，嗯，这不是他就不一样，大家对真实的定义不一样，不一样，我们都遇到过，就是一来就做一遍来一遍，拍我，好，可以了，嗯，啊。一遍就行，嗯，我们拍电影20遍，对，一遍就行，啊，真的可以吗？我们也觉得很不可思议啊，就这样就可以了。啊，而且现在就流行看这种竖屏短剧啊，嗯，大量的竖屏短剧，那个生意火得不得了啊。您会加入吗？拍个竖屏的短剧？我也不知道竖屏的短剧是多长。他几分钟需要有故事，这样几分钟一个小故事，小小的一个故事，几分钟。哦，嗯，这些其实我们以前都做过啊，嗯，就以前我们在网络的，嗯，就 web 的那些地方，嗯，我们以前都有啊，就是而且有创作了很多很多不一样的characters， 就是那个形象，嗯，然后去他们去表达，嗯，也有啊，以前，但是没有自己做了。嗯，那我是喜欢的，我是喜欢的，因为我们以前有两个，我有一个黑白仔嘛，嗯，对，黑白仔嘛，他就是做那些短视频的那个世界，嗯，只是现在越来越没有，就是公司的那个人不够啊，就是你必须要我去，因为以前两个人对话是我配的，嗯，我自己配的，哦，现在应该可以了，现在这个是两个流量更大了，对，嗯，对。我今天跟您聊完以后，我觉得您为什么能够这40年都跟得上时代的潮流哈？嗯，从黑白电视的时候一直到现在，就是您是一个非常有包容度的人，就是各种新东西您都愿意尝试，嗯，然后也不觉得说做坏了会怎么样，嗯，啊，反正试试看，不行再做下一个，嗯，这种心态是难得的一种修炼。嗯嗯，这个，对，连这个片都敢拍。对啊，我想了很久。嗯嗯，我真的入行43年了，嗯，踏入43年。嗯，哎，一个艺人，嗯，能现在这样，真的还求什么？所以好啊，不好啊，嗯，错啊，对啊。我们都应该经过吧，就不然的话生活不是他乏味，嗯，对，没意思，就是有时候出错也只要能再继续给我机会就可以了，嗯，就怕就是你要想努力没机会，哇，对，
这个心态太值得学习了。嗯，就是这样才会使得你作品多，多才能出现好东西。就好的东西其实是建立在多之上的。是，嗯，并不是我们做每一件事儿都能够事先想好这个事儿一定会得奖。所以像电影里边演的那个，说我非要演一个这样的角色要去拿那个大奖，往往反而会失望，到最后。其实是改变和尝试吧，我觉得其实所有事情都，也有人问我你为什么不拍那个疯狂的风格？对，我说。总待在一个房间里是很无聊的，但是突破，对，那是画地为牢，你必须得往前走，你换一个地方去试试看。我觉得华哥也一直在试，一直在尝试。对，嗯，这个您觉得我看懂这个电影了吗？你好厉害了，真的吗？你好厉害，我一直在担心。嗯，不好意思，我觉得这个是真的，有些人会看到它是一个非常小众。嗯，是讲娱乐圈的那个，但是他不是，他是在讲一个人。嗯，那个人其实每个人都会面对他那种尴尬的状况。嗯，不管你是朋友只有十个，还是只有一百个，他都会面对到的那种。嗯，所以很开心的，这一次跟你聊聊完之后，觉得其实大家是看到的。您知道特好玩，我是提前到您公司去看的，到坏猴子去看。嗯，看完以后出来，那个宣发人员就问我说：“樊老师，你看了感觉怎么样？”我说：“很高级。”然后他说：“完了。”我说很高级，怎么完了呢？那也不能说很低级。他说：“您要是觉得高级，他们就对票房有点担心啊。”我说不用，我说你要相信观众的品味，你要相信观众。并不只是想去疯狂的笑一下，嗯啊，当然疯狂的笑一下没有错，但是很多观众追求内心的体会，追求层次感，追求这个片子有回味，这是最难得的地方，甚至比一个大的那种动作片的回味要多得多，因为它会触及到你内心的方方面面。那还是可以礼貌的笑一下。笑当然会笑，对对，就一定会 笑，就是会心一笑。对对对，还是会笑。我他们老说我剧透啊，我刚跟导演已经说过了，导演说这不算剧透。嗯，对。我跟大家推荐几个你在电影院里边一定要认真看的片段。第一个片段我最喜欢的就是你在人女孩房间里那个片段，那个片段的表演太棒了，真的那是哎，导演评价那个表演怎么样？在女孩房间的表演。我觉得都很好啊，每一个场面其实都很好。因为那个表演每一个动作都把我们的心揪着，你知道吗？都把我们的心揪着，就会跟你一块儿在感觉说怎么办，这怎么办，这怎么处理，对吧？然后非常尴尬。那个尴尬的桥段是特别特别棒的。对。然后在这个跟那些叫什么猪贩子一块儿喝酒唱歌拍照，人家拿网络搜一看说揍死你！哎呀，还有跟林熙蕾的那几场戏，我觉得林熙蕾真稳。嗯，他那个气场，哇，那个大嫂的气场太稳了。嗯，他真的是很多，就可能大家都会留在，就说哎呀，他在跟歌迷啊、影迷啊那个范畴。嗯，就是。在里面就是看到刘伟驰怎么样面对小孩，对，然后面对老婆，面对他的家庭，他就一个，就好像一个，他每天付钱给他的那个 helper 就是佣人，他好像眼中都没有刘伟驰，他就这样，走了，那不管。但你知道拍那场戏的时候，他俩没见到面，啊？你记吗？你都记得。在那场戏的时候，疫情来不了哦。然后呢，他就对着，这蒙太奇，真好玩。他对着墙演，啊，然后我们一个制片人站在那边，然后拿唯一组里一个会讲粤语的制片人，就站在那边跟他搭戏。然后呢，在林熙蕾那个是全部在后来在上海拿绿布合成。天哪！合进去的。完全看不出来，现在这技术真是不得了。对对对，他第一场就是他跟我一起拍的那个，就是他去探我班的那个。嗯，他太好了。嗯，他真的太好了。嗯，他演我老婆，
我不知道你怎么想的。嗯，我真不知道你找到他。一上镜就对了，一上镜就对了，太好了，真的太好了。对，嗯，他就那一场，我完完全全他看我，我不知道他经历了什么。嗯，你就是上一次见他，嗯、还是怕我的。他眼神会怕，就是不敢正面。嗯嗯，不知道他经历了什么。他那天才第一个从里面走出来，看到我、嗯，他的那种表情，他的那种感觉是，你再大的明星，在他的眼里就是那么窝囊，一个失败的老公。嗯，什么都不敢，为了明星，为了什么，你就假的，你什么？嗯，我觉得他太好，气场他应该是。他才是应该拿奖的一个，那就最佳男主角、最佳女配角，那没有女主就没有女主，这就两个。最佳、哎、还有、那个、最佳电影、啊、那个啊，对啊，咱们就这么定了吧。啊，一个拿不到都回来找你。对，我觉得这片不拿奖是有点奇怪的，真的，这片是确实很好，从艺术品味上，从社会影响上，啊、从镜头表达上。嗯，音乐整个我觉得我觉得你可以谈一下，就是这一次真的是镜头，嗯，为什么那么少，镜头为什么那么少？ 对， 对， 对，镜头非常少。嗯，因为我想做那个极简主义嘛，因为以前拍那个绿草地和香火的时候，我试过那种比较简练的镜头语言、嗯、然后后来拍《疯狂石头》和《赛车》的时候，就是尽量求多嘛。对，那个年代因为都是拍胶片，嗯，其实做到的很多镜头是很难的，嗯，因为很贵嘛，每个镜头都很贵。但那时候就追求多，嗯，就是希望多给观众看，嗯，就拍2000镜给观众看。然后现在我觉得很多电影都2000镜，嗯，而且我觉得太多信息，追求快节奏，太闹了，嗯。我说我试试看能不能回去拍那个少的，嗯，所以我们这个拍完，我其实剪完了，我自己也没想到，我数了一遍镜头，不到400，哦，很难的，非常少，那就说明很多长镜头，其实是很多长镜头，很多长镜头，而且，我也赶的原因是，他真的知道镜头这个静下来，那跟着那个人，就你看我老婆，她这样慢慢。慢慢的跟你说，慢慢是让你感受他的那种，嗯、我觉得真，是我第一次我在多伦多看，嗯嗯、我看完我会觉得，我没有遗憾啊，拍完的，因为慢下来对看到内心很有好处，嗯，能看表演和内心，能看出来，这也是您很得意的一部电影啊，我就没有遗憾了，对。真的，我不知道是肉麻还是怎样，就是那个，其实我们在戏里面讲过那个，我现在可以讲一遍，就是真的是你激励我，让我有这个有这一份勇敢去演这个戏。你高兴是我最开心的。他回报你，对，这300万投资回报，让您痛快的吐槽，痛快的说自己要说的那些话，对，所以大家对这个电影啊，不要不当真，要当真。这个电影真的，很现实啊。嗯，还要表扬那个单立文老师。嗯，是单立文。对，单立文。一般年轻的单立文，对对对，一般年轻的观众根本不认识。对，像我这种经验比较丰富的就认识。对对对对对他虽然换了头套什么的，我一看，哇！这老熟人呐、啊，赵哥，对，他演的也很稳，嗯，他跟你的那个关系是一种相对比较对等的关系，他是可以否定你的一些意见的，嗯，在那里边，他是很旧，就是我们的那个年代，我最后的一个经纪人是李小林，嗯嗯嗯，他就是像他的表演啊，嗯、或者那个、嗯、我刻意的慢慢带到，嗯。他是在那一种，因为我们也到达一个非常高的位置在电影界，嗯，然后有些东西我们会做，有些东西我不会做，他也清楚，嗯，然后他也是在商业的那个世界去决定这件事情，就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就是到现在还是会
可能如果他在，他会反对我拍这部戏，你知道吗？对，他就是小心，对、啊、对，哇、嗯，然后你就是你还没有到那个层次的时候，他的决定是代表了刘伟驰的世界，嗯。然后他也会拼了命去解决我们面对的尴尬。对，他去表达，嗯，你那个戒指、嗯、还回来，那个弄一个假的。所以他的那个位置，而且他认识我很多年。哦，我们需要找到一些在这个表演中间不会有尴尬的。嗯，他也不会有压力。嗯，他对我完全没有压力，也不会出戏。嗯。他他就完全不怕我。而且他如果真的是个大明星脸的话，就不像个经纪人了。嗯嗯，他这个也是很多人已经有一段记忆的空白了。对，对嗯，所以这人选是您选的，他选的？这样，这单立文是他选的。我们也都会商量，你也没少看。商量，嗯，对，因为那个以前演西门庆，大家还有演过那个赌侠吧，是赌侠，他很有意思、嗯。我看过他一个采访，特别有意思。嗯，别人问他说：“你拍这种戏会不会担心啊什么的？”他说：“这种戏没有人看男主角，好有意思，没有人看男主角，没负担。嗯”哎呀，太好了！这个我们给观众留了一点机会啊。嗯、这个我们今天是直播啊，很多人怀疑说是不是录好的啊、嗯？我们在底下有那个抢票的热线，我也没说，估计早就抢没了。抢没了，哎呀，你看，虽然我们没有，我想看一下那些，但是快到我真的没办法看，我一条也看不到，嗯、对人太多。对，这个虽然没有董宇辉卖的多，但是咱也都卖光了哈。那个，我们给观众留了一些提问的机会，就是他们筛选了一些问题，嗯、知道这儿可能刷的很快。嗯，您抽你们俩各抽一个问题回答一下，好，抽一下，来，抽一张。没有什么雷，都是经纪人看过的啊，放心。哦，是吗？红毯范儿，这都是红毯。哦，我这个是说刘伟驰这个名字取自刘德华、梁朝伟、周星驰。嗯，您导，请问编剧，您在取这个名字的时候有过挣扎吗？嗯、也取名的时候确实也想过啊。一开始说，我一开始很懒，就写了一个。华哥，所有人都叫华哥、嗯。对，可是华哥就真成了华哥了。对，对吧？所以呢，我觉得变纪录片了啊！我觉得那大家就确实就太分不清了。我觉得不对，嗯、其实它是一个，它还是个戏。嗯，那这个戏呢，其实是个，我希望这个人有一个代表性，嗯、他能够代表的是，所有的明星啊、艺人这样的一个。所以我就说，应该多找几个人的名字拼一下。嗯，啊，或者是。而且又很像是一个香港明星，嗯，广东地区经常会起的老伟起、嗯，哎，对，我觉得刘伟驰，哎，好像挺像的。我跟于老两个人商量，嗯，我说这个像不像一个香港名？嗯、他说像，那他、嗯、我说那可以，就定这个、哦、叫刘伟驰。对，这个有意思，这个说来问这个刘德华先生发起了亚洲新星岛计划、嗯，然后帮助宁浩完成了《疯狂的石头》。宁浩发起了坏猴子七十二变电影计划，然后比如我不是药神的文牧野，这您看过吧？看过啊、应该您应该很喜欢这电影。嗯，宁浩导演这一举动是否受到刘德华先生的影响？两位老师为什么如此关注电影行业的新生力量？正能量。嗯、这个我回答吧，我还是比较有发言权。嗯、因为17年前我们有一次在香港做发布会的时候，嗯，我其实吃饭的时候我问过华哥，那时候还其实不太熟悉，嗯，但是我就问我说你为什么做这个行动，就做这件事，嗯，因为其实我当时觉得他做这件事情风险非常大，嗯，都是年轻人，然后也都其实没怎么拍过电影啊，市场也都不认可，当时的市场也谈不上特别大的市场，嗯。我说你为什么干这件事？他给我一个答案，我到现在都记得啊，我记得很清楚。他说我做了拍了这么多年，就我就是做电影的，嗯，什么都是从电影这里边来的得到的。他说我如果刘德华有一个做生意的机会，那我肯定也是电影，还是做电影。嗯，我做投资，那肯定还是投回电影。嗯，我不应该做别的啊。他就讲这个，啊，我就记住他说这句话，这句话我印象非常深。
嗯，然后我，所以我后来想，我说那如果我们要做一点事情，嗯，公司要做一点事情，那我就比较简单，我就跟华哥学呗，嗯，还是做电影。然后因为很多青年导演也很有才华，也是需要，就是反正大家都可以，大家都也谈不到帮助，就合作，嗯、大家可以一起，嗯，一起来干这个，就挺高兴，特别好。传承，这就是一个不断的传承的一个过程。您觉得他那坏猴子计划怎么样？很好啊，那个就你会看到一些新的力量，然后他们对这个世界的那个看法，或者是你会有另外的一个不同的角度。然后因为有时候我们会选择为什么我们会在那个时候出现那个亚洲新兴岛的那个计划，嗯，其实我在那个之前2000年的时候，我也重新在调配了一些资金，希望把电影做到，哎，我要做的很大很大很大这样，嗯，但是后来就觉得，哎，我分不开，嗯，我有两个，我都是投电影，但是我投的电影的方法是什么？嗯，我是把它变成我的生意吗？嗯，还是？我把它放在我的兴趣，嗯，然后就是在2000年合作中间，在那个资金上面，然后跟资方，嗯，合不来，嗯，然后就分开了。然后是那个时候我就拿着那么一点钱，嗯，我到底要投谁？嗯，我继续做电影的话，我要跟谁合作？我希望跟一些新的，不同的创作者，嗯，那就出现了那个计划。对，然后今天我看到他继续，我不知道这个是对还是错，嗯，但是我看到有很多很多继续做这件事情的人，我们看到市场有很多很多新的人出现，嗯，而且能够把整个电影圈再活跃起来。对，他不同的最基本17年后了，嗯，我们真的出现一个红毯先生，嗯，然后。得到你那么认可，哇，不敢就很开心了。对啊，对啊，谢谢。就能够参与，嗯，就很开心了。对，太好了，太好了。这个14:27还有3分钟，嗯，正好够唱一首歌。哎，咱们不要唱《恭喜发财》。嗯，我觉得你在超市唱那么多年，嗯，所有人见到你说恭喜发财。咱们唱17岁吧。嗯，我唱给您听。我唱这个是17岁那日不要脸，参加了挑战，明星也有训练班，短短一年太新鲜。记得四哥、发哥都早已见过面，后来荣升主角太突然。日高水颁奖的晚宴 ，fans 太疯癫。来听我这段情歌，一曲歌词太经典，这的真音假音都早已太熟练。然而情歌总唱不厌。哇！哎呀，眼泪都要出来了。圆梦了，真的是跟我在刘德华面前唱了17岁，我天，嗯，太值了这个，哎呦，哇，谢谢您，谢谢您，那不，这是我一辈子的回忆。哎呀，给拿个笔来，那我在衣服上签个字儿。这个好听吗？哎，你们觉得好听吗？嗯，好听哈，啊。哎，您不好奇我为什么会唱粤语歌吗？不会啊，不会啊，嗯，我是西安长大的，哦，我在西安长大，嗯，但是我们从小就看粤语片，听粤语歌，哇，好了，牛了，哎，哇，很多人学粤语都是从听歌开始，对，宁导，来，宁导，要不然不让宁导签，这不符合红毯规则，是吧？好嘞，谢谢。这个票也都抢光了，然后我们这直播还没什么好说的了，结束了。嗯，呼吁大家看《红毯先生》，大家，啊，对，就一直在，而且要说时间，很多人不知道什么时间，一直都说大年初一，然后就在那边一直说排片。对，我觉得就交给你们吧，
就排片真的是需要他们也是一门生意吧、就是那个、其实核心是第一周票房对、嗯、然后预售要好一点点、嗯、然后如果真的大家有时间啊、嗯、或者是早一点去订那个预售、嗯、然后我们排片就会好起来第一对吧对第一周去电影院看嗯带朋友带亲戚一块儿去看一周就结束了这第一天哦第一周都不行因为那个一周就一周假期啊因为就他现在是可能就在那个预售嗯因为可能我们的观众啊他喜欢时间啊没有掌控的那么好对那所以预售会影响到排片嗯排片影响到第一天的收入嗯然后第一天的收入会影响到后面怎么排片 对那整个但是这个就是运作吧就是那个这个规矩是这样那如果可以的话就早一点去买票预售我们这儿买的那个19块钱的赶紧去兑换对第一天给他全部把子弹打光就看了 对而且现在买了那个兑换票它不算了嗯对没有算在票房哦不算啊对它必须要你换要早换哦就是你看了晚了就不行对所以前面怎么卖都不算在预售我跟董宇辉说一声我让他直播的时候告诉粉丝对对第一天去对买了60万张票第一天打光告诉大家尽快换对对尽快换了票就好谢谢大家谢谢那我们直播就到这儿谢谢再见